老师、同学，大家好，我是第13号参赛者黄伟成。然后今天带来的是日本知名演奏家岸部真明的作品。然后他擅长的是以调弦法和温暖的音色营造空间感。然后这首曲子一开始是以和缓的旋律，然后弹奏出绵绵的细语，然后曲律的旋缓如同舒适的气温包覆着全身，然后看着窗户外的小雨，享受午后的恬静，然后与各位朋友分享这首《Rainy Window》，谢谢。